好，所以像有这样的一个特色，我们叫什么东西？我们叫 Maker。所以我就跟各位介绍一下这个社群，这还蛮有趣的哦。你们可以打哈，Maker Maker。怎么这么慢呢？网路可能要重连哦，因为他现在可能把我关掉。好，不理我。OK。好，我想网络应该是断的哈，那我先从头再连一次。算了，我直接用我的来分享比较快。学校有时候好像不怎么样啊。好，稍待哦。好，用我的。OK， 好，应该可以了。好，各位看哦，就这东西 ，Maker Fair Faire，Maker 制造4代。这暑假如果有上过我的课的哈，哎，各位，我有这部电影给大家，各位有印象吗？不知道你们回去有没有看？就是这一部，对 ，Maker 制造4代，有人把它说是下一波的工业革命啊。哦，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群人啊，哈，我想看一小段就好，看一小段哈。YouTube 上面是有，嘿，这群人很特别，
他们在做的事情还蛮有趣的。好像这个哈、你看，你们看到他在做什么？这个上 YouTube 给你们看应该更清楚。反正我现在网络开了。好，那我就打 Maker， 制造世代，就这东西，制造。所以我们自己称作自己是制造者，不是那个制造者哦。我们称呼我们自己啦，包括你们刚刚在另外一间看到的这个老师，我们把他叫制造者。哦，什么叫制造者？来，我们看一下哦，很快看一下这个短片。这是一段探索手工的旅。So I think of the maker movement as being the web generation meets the real world. The idea that we want to hack this physical world in the way that we've been used to hacking computers. Being a maker is just not taking the world as it's given. That's, it gives me an identity. I'm from Auburn, California, and I make Sylvia's Super Awesome Maker Show. My name is Mark Dwight, and I am the founder of Rickshaw Bagworks and the founder of SF Made. I make bags. I'm the CEO of Autodesk, and I'm also a maker. It's not simply hobbyists. In many cases, we have people who are prototyping a next generation of product. In the United States, the high school shop classes, metal shop and wood shop classes, are gone. One reason they used to shut them down was liability. Hey, kids could hurt themselves with these machines. But they were probably shut down because people didn't value that activity as much as they might have. This is the OpenROV. It's got a video camera on board, and it 这都是 allows 自己 you 煮 to 出 see 来 what 的 it 哈，各位， sees on the surface 市面 live. 上买不到，都要自己煮。 I mean, the whole concept of being ripped off is really one of kind of the old way of doing things. If we come up with an idea, go through the 2-year often patent process, by the time that goes through, we're already a million miles ahead. I think 3D printing has gotten 你 a 们刚 lot 刚看到 of 就这个了 press time. ，3D 3D printing。 printers are tools. The maker movement happens independent of 3D printing. Local economies and global supply chains can coexist. There are new things that we can do. 这车子也 New 是自己 ways of 煮， doing them. And that's going to 可以 foster 做 a 到 new 汽车，有没 generation 有？ of 跟我们在打造 manufacturing. 自行车是不是很像？OK， 哦。So today I would say the maker movement is still seen as a kind of hobby. But once this ecosystem is in full swing, I think it's going to fundamentally revolutionize not only manufacturing, but also industries like education, healthcare, and financial services. 所以 Of a workday. 我们把自己叫做 Where you can look at maker， a pile of 我 something 们把 and 自 say, 己 you 叫 know 做 what? maker。 I got this much done today. Or you can look at an object and say, I made this. I think there's really something magical about that. maker， 所以我说欢迎加入我们，欢迎加入我们，其实从你日常生活中你就可以做起，对不对？所以其实也不是说我们想要这样做，你知道吧？因为我们的想法后来想一想要做这个东西的时候，市面上没有现成的太阳能充电站可以用，因为都很大啊，我又不想搞到土木结构工程那么复杂，那要花几十万上百万，我不要啊，所以我们就动脑筋想了自己打造一个这种东西出来。好，那他刚刚里面讲的很好啊，其实你看起来我们好像是兴趣，对不对？大家玩得很开心，其实那可能是下一个世代产品的原型，谁晓得？有没有可能桌上摆一个在那边转？我们不知道。一开始真的纯粹是好玩，最后想想，这东西好像蛮有趣的，所以我们把它 join together，就秀，去秀整个的 integration 的一个 outcome，好，所以这样知道，所以你们有兴趣的话可以上去找。这个台湾也有很多社群，国际上也有很多社群叫 maker 制造者，自己打造东西制造者，包括你喜欢做秋千、打造椅子，甚至说你有办法自己去做一张小桌子、小板凳，其实我们以前都可以嘛。高中的工艺课我们不是都做过？可是现在哪还有工艺课？对，所以这些小朋友会产生什么问题？
刚刚里面讲的很好，美国有同样的问题，他们不重视实作的价值，他们觉得只有那种成绩烂的才是去念那个什么专科，去念什么东西，对不对？来念大学的脑筋一定好的。好，那依照这种模式发展的话，来念大学脑筋好，讲了一堆理论，就好像最近有很多厂商在跟我反映，only know the theory, but they have no practical experiences. They don't know how to make it. You have theory, 可是你不知道怎么把它做出来，没有用。你只有理论做不出来，没有用，那就很麻烦。所以这是我跟各位分享的啦。所以现在小朋友，所以我刚开始在带我们研究生的时候，我也很痛苦啊，我也很痛苦。我还怕他们电到，你们知道吗？我亲自下去拨电线，因为他们不像我们那个年代，我们敢去做这种事情。他们现在不敢，搞不好有的连电灯泡都没换过，是吧？我们在做什么事情？我把电灯的电线拆掉之后，我用手机去操控那个它操控电器的那个关或开。好像你们今天早上看到的，我们在做那个实验，我做给他看。我用一片蓝牙晶片，我操纵给他看。我有怕他电到，我说我来，我给他电掉，因为他们对这些电路完全没概念，完全没摸过。那我记得当我小时候，when I was a child 我把我 grandfather 的 radio 把它 disassemble， 可是煮不回来，当然就被修理了一顿。可是你看我们那个年代有这种精神，你一定要 open 它，你才会了解它。可我们现在很多东西都是已经做好了，你就享受它，你也不想去了解它，对，所以说我最近这种我就一直在鼓吹这样的一个文化，我们有一点那种味道，好像骇客，可是呢，我们是结合软体跟硬体，想要去打造一些有趣的东西，去改造世界，理想不敢说那么远大啦，可是应该还蛮有趣的，OK， 好，所以如果你对早上谈的这些课题有兴趣，到最后你真的要进最 practical 的，或者是去 launch 真的 practice 的时候，你就需要你就 you need a manufacturing technology 你需要制造的技术。好，那我们再回来好，那我给各位再看点东西我们就把这个投影片结束掉。好 ，Gaudy，Gaudy， 我们先来前面讲的是那个直线，直线对不对？从包浩斯谈，那是很冷酷的酷我的 straight line。我们现在来看 curve，Antoni Gaudy， 这个是 from Spain， 西班牙非常有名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里面它 YouTube 有超连结圣家堂Sagrada Familia 的样子你注意看它的建筑非常有趣，你找不到直线，很难盖，很难盖这些建筑呢都在巴塞隆纳有没有看见？
各位看了有什么感觉？所以各位，你们觉得曲线难做还是直线难做？曲线难做，这很难做。你看台中歌剧院，只不过外面这样，那个建设公司就拿来宣传说我多了不起，对不对？你看，这个建筑都在巴塞隆纳，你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你看，你很难找到直线，几乎都是曲线。所以这意思就是说，为什么一个教堂会盖了300年？因为都是纯手工。所以你也可以说这一票人也是 maker 了，全部是纯手工，没办法大量制造，没办法机械生产。现在是曲线多漂亮，你看，一个回廊。所以老师一直有个看法如果我们的工人、我们的 worker 愿意花时间去做这种事情的时候，我们整个工艺的水准一定大幅提升。你看这要花多少耐性，多少琢磨的那个took much effort by handmade 好，这样大概大家知道了这边还有另外一个建筑也非常棒先把它关掉。好，我给各位看另外一个建筑，因为已经看到这边也是这个建筑师的作品Sagrada San 这个第一个Sagrada Familia 圣家堂也是他的作品。这个非常可怕我看不要太长了2分7、2、3分钟的我找一下。你看他这个也是用，他做了多久呢？这个教堂盖了300年，到现在还没盖好，还在盖。你觉得我们有没有那种耐性？所以有时候就说，你看从文化的差异the culture 的 difference from a tiny a point you can tell 对，你们在座谁愿意用300年去完成一件事情？300 years to finish a job from design 从设计开始。所以他活着的时候，他根本没有看过这个教堂，他只有设计图，做到现在还在做。这叫做什么？这叫我们有时候叫 vision， 这叫远见各位知道我的意思吗？所以它盖好之后，它被列为所谓世界遗产。那同样的，有时候我会讲像英国跟法国的海底隧道，他们从设计到建造完成花了多久呢？花了100年，至少。我为什么要谈这个概念？你注意看看我们台面上的这些政治人物，谁可以告诉你100年后、200年后台湾要干什么？没有人敢讲。我想要凸显这一点，你就知道我的意思啦，对吧？马上呢换个颜色，马上什么都change掉了换个颜色，什么又全部change掉了，这样很难有持续性的一个 effort 了你很难有那种比较 accumulated 的一个 result 累积的一个 result 出来，很困难好，我们很快看一下圣家堂，3分多钟的好了Sagrada Familia
我有进去过了哦，我自己也很讶异哦，很震撼。这应该是巴塞隆纳港。哦，你可以看到，你去看外表就这样，还在盖，还在盖，哦，还没弄好。这是3D 模型哦，我看待会找一个实际，里面就是这样盖的，就是这样盖哦。它让你看那个电脑的结构图，3D 模型。这有没有觉得在看科幻片的感觉？它内部有拍到哦。2026年才会盖好。OK， 完整的最后盖好的样子是这样。300年，总共花了300年哦。哦，所以说，你看，我就讲，这就是 vision。哦，你如果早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那事实上是不是你早就可以做好很多规划，而不是等到事情发生的时候我们再来处理。所以他们的思考的角度跟我们的确是有点不太一样。哦，他们有时候会想很远，会看很远。可是这种人如果在台湾哦，然后赶快一起笑，是吧？因为你想太多了哦，他会这样讲。所以 you are crazy 哦 ，you don't need to have a vision。好，那我们再回来哈，我们今天就把这投影片讲完。那下次再来讲画图的哈 ，shape 的部分怎么去创造那种感觉哦。OK， 好，所以这样各位知道哈 ，curve 哦，做 curve 做的非常有趣的哦 ，Antonio Gaudi 哦。好，刚刚你们看到嘛，就属于这种。好，接着呢，设计的品牌化、行销，这也是讲开始了哈。我们说 from design to market 嘛。So if you want to go into market, you need a branding. 哦，你需要策略，产品的品牌策略。下面这些都是嘛，是吧？哦，对，一定要把它变成品牌。哦，你有 brand 才会有 value。好，所以各位，上次我给他们的第一个 homework， 我听听看就好，我没有要给你们 homework， 先别紧张。哦，听到 homework， 每个人突然间又醒过来哦。我上次给他们的第一 homework， 让他们去设计 logo。一样，我讲完这些东西之后，我让他们去设计 logo。我们来看这几个 logo。
最左边是什么 ？Apple，right？ 哎 ，Apple 哦 ，and bite， 对，已经被咬了一口的 Apple， 哦，被咬了一口的 Apple， 这就是 logo。logo 设计其实是有它背后可以谈论的一个东西在的哈、哦。我比较喜欢谈的是，LG 它其实有多重含义哦。那个 logo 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注意看过？我让你们看一下、哦、LG。哇，现在都是手机，你看，表示这个最热门哦。OK， 这个，各位看，有的人说 good life， 有的人说 life good。life good 听得懂吗？哦 ，life good 的 everything you need for everyday life 哦 ，good 对不对 ？LG。所以它其实有多重含义哦，你不要小看这样一个设计的东西，看起来很可爱。它其实把一些隐含的 symbol 的 meaning 都已经转到里面去。我们大业的 logo 也有，可是很多人不知道，表示这个设计的太不好。哎，大业也有，你们都不知道，你看，对不对？无讲你唔知，讲出来一朵笑嗨嗨，对吧？怎么会那么好笑？这个有意思呢。有，来我给你看。各位有没有看出来，这 logo 到底有什么？有什么意思？它其实隐含了3个英文字在里面 ，D, Y and U all together. Can you find it？ 你有没有找到 ？D 在哪边 ？D, yeah. Y 呢 ？Y, U 看不出来啊，就看不出来啊，所以这是 bad design 看不出来啊，对哦，无讲你唔知啊，真正 bad design no good 哦，你看跟 LG 比起来，对不对？跟法拉利那种一匹马在那边飙那种感觉比起来，这样设计就不好哦，所以不要小看 logo 的设计哦。哦，我上次出给学生第一个题目，就让他们回去想 logo 设计上来报告。哦，有的人做的不错。哦，有的人我就觉得看不懂，哦，对，这都是 design 哦，都是 design。OK， 好，再来哈、哦。OK， 好，接着我们讲到 China。哦 ，China， 你如果走到那个欧洲 European 的 Palace 里面哦，其实你会看到很多 China。你有去过他们皇宫？真的，哦，你看 European people think China as white gold， 这是白金，哦，所以接下来讲到我们骄傲的部分了，一样，哦，所以你可以从西方的思考去想，也可以从东方的思考去想，其实你都可以有很多不错的一个设计，都可以去想，哦，所以各位现在就可以慢慢开始思考了哈、哦。其实我们的作业啦，哈，我会鼓励大家就是用 teamwork 的方式来完成，然后到期中的时候，期中跟期末，要啊，啊，期末还有了，是，有了，期中跟不会很难的、放心，期中就这个啊，哦 ，homework。Mid term and final term， 那 mid 是 mid report 啦 ，final 是 final report。oral 啊 teamwork。好，各位看哦，法兰茨，这是我很喜欢分享的一个案例。他把 Chinese culture 发挥的非常的好。既然 Chinese culture 可以发挥的非常好的话，我们何不也把它用在日常生活里面呢？其实不一定要 Western style， 不一定啊。好，各位你看，东西方的想法完全一样。法兰茨没有灵感的时候，就去找那个中国的山水画，是不是完全一样？你看，好，各位看这一幅图，四季花卉，这是 2D 的，对不对？2D 的哦。好，那这个花卉呢，给法兰茨什么灵感？
变这样。各位有没有看他们手上拿的东西？有看到吗？鸟飞出来了，花卉立体的，是不是很漂亮？对啊，哦，美的东西，老外也很喜欢这个哦。哦，你说我们欣赏老外的东西，我每次我出国去，我如果去送他们那种琉璃工坊，我不是送很大件的啦，几千块而已，我买不起这种大的，哦，他们就很高兴了，他们很喜欢这个东西，是不是？哦，你们再看一下 2D 有没有 3D 你看，那 3D 这个其实就是西洋人的，西洋人对 3D 的概念非常有，哦，东西方一结合，马上这东西就非常酷，哦，是不是？很有趣哦，所以都在 copy 嘛，是不是？可是这个作者他也不会来跟你要版权的，哦，我说你 copy 我的 idea 哦，那已经几百年前了哦，过了版权的保护了。好，你看是不是很漂亮 ？Beautiful, right？ 哦，所以 again the same from painting, yeah, to China， 你看，哦，没有 idea 啊，就这样搞，哦，从 painting 到 China， 马上做出来，很漂亮哦，我自己也很喜欢。所以像我明年明年4月过去，我要破财了。因为要拜会他们几个大佬，我再会送点东哦。我在想到底要送 China 好呢，还是送那个 Crystal 哦 ，Chinese Crystal 就是水晶琉璃哦 ，Chinese 的 Crystal。所以你说 Swarovski 的水晶棒，西洋人很喜欢我们琉璃工坊的东西哦，他觉得我们琉璃工坊那个东西很赞，非常好。好，哦，所以多少钱？18万，18万。So how do you evaluate the price of art？ 艺术品照理说是无价了，哦，可是商业模式做，因为这可以大量生产，可是他们会限量，他们的做法现在是这样就比如说像这样，它一样要模具，你们知道要模具，模具做完了之后，那可能做个5套10套，那个模具摔掉 ，why？ 所以它就变限量 ，limited edition， 就是这样。limited edition， maybe 12 maybe 20， and the cost very high， very expensive， 你可以看到很贵10倍班限量88套，你看，好一样你看靠近来看，是不是？copy 人家的画作嘛，他连 element 抽取出来他都不用，直接就把它立体化就好了。好，这就是它的元素它的元素。好，接着呢，他要跟故宫合作这个卖的非常好，这东西卖的非常好。我们再继续往下看像这个白菜，好，如果这个 vegetable 不再是 vegetable， 它可以做什么？你看一样，开始 idea 发想，它可以做什么？待会你看到你会觉得非常有趣。来，所以白菜可以做什么？这是原厂第一个最简单想到的，把它做成瓷品bottle， 对不对 ？China bottle。好，这个 bottle 呢，一件要16800，因为它是法兰瓷做的。所以他把 branding 品牌打出来了，价值就出来了。当那个阿扁那时候拿这个东西来馈赠国外贵宾的时候，它的定位就被定位出来了。这也是一种互利啦这是行销。bottle 最简单，大家很容易想得到。待会你会看到，就是比较不容易想得到了。还可以做什么？这个也是椒盐罐的椒盐罐这样2个要4300。加贵这个就不容易想到了吧？后刷有没有看到？后刷 umbrella， 这就不容易想喽。可是我觉得这很有创意。为什么？对，因为它应用到软性的材料，把菜叶那个飘逸感表达出来。要我的话，我这个分数我会打很高，很有创意。椒盐罐反而会打得比较低，因为一般人比较容易想得到。好爽！这个雨伞再来结合 LED 怎么样？可以看很多想象啦可以有很多想象。所以我在设计的时候，各位再回想要早上讲造型。
哦，造型其实就是曲线哦，你要透过线条，然后功能后刷，哦，材料布软性的，是都有，你看哦，所以我觉得这件是很成功，我个人会觉得评价很高的一件作品哦，蛮有趣的，对，好，然后呢吃掉，这个也算比较容易大家想得到的，哦，把它做成月饼，对，那Moon Festival 快到了嘛，脆白菜的月饼。moon cake 哦，对吧？做成月饼 ，OK。好，那再来我们再看，这也是 China 的工艺哦。这工艺很特别哦，就是里面一层，外面一层，它是2层，所以里面那个金鱼是可以转的，知道吗？哦，各位想象一下，哎，我买不起这么多个实际上的 sample 来给各位看哦，各位想象一下，它是可以转的哦，这很特别哈、哦，所以这也是很有趣的一个工艺。这样，你看它的组件，这几个组合在一起，好，它叫转新品。哎，如果是原版的很贵了哈，可是这是仿品，就是说后来我们继续 copy， 做很多类似这种东西，当然就比较便宜啦，好，比较便宜。所以转新品的话，通常都是一些风景啊、一些鱼啦或动物，在那边一直转，哦，让这些文人雅士去把玩，哦，把玩用。好，所以。这是真的，哦，这是真的。好，那我们可以怎么样？我们可以透过这个东西呢，这个想法把它做成类似的东西。哦，当然你们如果有兴趣，哎，可以到故宫去，他们跟法兰茨现在都有合作哦。啊，不一定要买，欣赏也不错。哦，看看也 window shopping。好，那当这些东西也可以搬过来吗？哦，我想今天你们学到一个很重要的概念，之后你再看画，你会有不同的感觉。哦，所以一样，各位现在可以开始去想哦，你可以开始找你的组员哦。因为给各位的第一个作业就会有点像这个东西。我希望你们从 painting 当中去发想到工业产品这边过来。哦，什么工业产品呢？你们想要来发想到哪一个工业产品，你们比较 OK？ 最简单的水壶怎么样？最简单也是最难。水壶怎么样 ？OK 吗？所以你们第一个 homework 可以现在开始想，可是没有说现在马上要交，我们可能下次的上课再让你们来报告就好了。你的发想源头是什么？你为什么会这样想？所以根据这个发想源头，你的 story 要告诉我们。那你会怎么去设计它的功能？你会用什么材料？最后你想到什么东西？东方或西方都可以，都可以 ，OK？ 好吗？各位可以开始想哦，开始找自己的组员讨论一下。对。OK， 这东西我们可以一直做到期中作业。我们先从画图开始，到期中再来做模型，可以啊。先从 sketch 开始，对。哎，其实你看你们你看你们现在马上这个是非常典型的 thinking， 你们现在马上想画图了，对不对？可是这是错的。因为你要告诉我你的发想源头，我刚才一直在跟各位讲，你为什么会有这个想法？你要从那个点开始想，你的 story 要告诉我 why you have such idea. Don't hurry to draw your sketch. 你从哪边想的？我刚刚讲我风浪板的故事还记得吗？我怎么在想我的那个充电站的造型？因为你现在如果马上急着画图，你这个图啊，大概跟一般人不会有太大的差异。回想我的想法，我的水壶要给谁用的？是泡茶用的吗？还是可以装酒？你看，马上我现在给你一些 hint， 你可能开始思考，就不太一样。东方人要用的吗？你要用东方的元素还是西方的元素？你从哪一幅画得到的灵感？所以你会怎么去设计它？你要这样想才对哦，各位。不然我一个早上苦口婆心就白费了。你看，你马上就想要画图，
可是你们现在马上想要画图的话，你马上会被限制住。我的意思，你一定要从那个点，从源头开始去想，哪一幅画给你的灵感，或什么东西你看到什么给你的灵感，所以我想到怎么样，很实际也可以，没有关系啊，也可以啊，所以到时候你就会有几个功能一定要讲出来嘛，你的造型、你的功能、你的材料、你的色彩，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好，我再举个例子啦，来，我再举个例子看各位能不能 follow me 来，我给各位看一个东西，你也很难想象这两个东西会在一起。Bugatti G-E-T-T-I Bugatti， 好，这是跑车对吧 ？Bugatti 意大利非常顶级的跑车 ，Bugatti 好，好，我现在给你们发想，你看这个现在，我如果从这个跑车我发想到它有在做厨房用品，它会是什么样子？Yeah, kitchenware from sports car because it's very successful in sports car. But if you want to design a kitchenware for the sports car brand, what would you think? What would you design? 你会怎么去想？对啊，开关器。OK， 好，我们就来看了，好不好？你看有啊就有啊，真的有啊，你看。有没有看见？第一个它的线条不会很复杂，你注意看，有没有看见？它就像它跑车的颜色一样，它线条不会很复杂，然后颜色用的很鲜艳，这可以接受吗？可以吧？对不对？好，我在看，我在用另外一个不是餐具，那就更有关系。你注意看，这个就更有关系了。你这边如果还看不出来我用厨房，它有一些那个果汁机还是什么的，那个就很明显了。你注意看，竟然会做到这边来，对不对？各位看出来了吗？有没有感觉到它的 sport 的线条？这样比较明显吧？对 ，kitchenware 厨房用的，你注意看有没有感受到那个感觉了 ？sport 的感觉 ，sporty 的感觉有没有？这是他设计的果汁机，你注意它的线条，你就注意它的质感，是不是很像跑车？这样没有合在一起了。这个也是这个也是。德国派谁这不是这德国哇，又跑出来这因为台湾可能进的很少所以可能你们比较不容易看到。因为我上次看到的造型，我很容易可以跟它原厂的那个车子合在一起这边你注意看有没有？这样一整组是不是更清楚了 ？Household application kitchenware， 这样看出来了没？是不是很明显？有没有很明显？布加迪的调调，没错，有没有？有看出来不？高级跑车那种感觉，那种调调，那种性感的曲线，有看出来吗？sexy curve。Right？ 对啊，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你注意看，他故意用不对称，可是是直线就保住是 sporty 的一个味道出来有没有跟他跑车有 match？ 有，我觉得有 match。有 match， 你注意看OK， 所以懂我的意思吗？所以你有没有抓到它的 spirit？ Do you catch the spirit of sport car or Bugatti？ 所以你只要抓到这个精神的话，我可不可以设计行李箱？可以我可以设计家具，就是这种调调。同样，我讲的那种调调，不知道各位能不能 follow me， 就是那种味道。你要抓到那种重要的 element，sporty， 金属质感，对不对？简洁有力的那种非常 sexy 的线条，这三个你一抓到，你就可以做了。你应该可以设计在很多地方。OK， 所以
不要急着画图，你要想想看，我从这里面我抓到什么元素，我想到什么，这样一步一步一直推展下去。因为欧洲人就是这样在思考的，你这样才会真正学到 spirit， 而不只是 copy 它的 shape。我是希望这样。那你这个 spirit 一旦学到之后，你可以用在很多设计方面不是只有单方面。所以一样啊，我既然可以有办法设计厨具是这样，我可以设计电脑，我可以设计它的 fashion 的衣服，大概就这种颜色，大概你也猜得出来，对不对？类似好，只是举个例子举个例子。好，我们最后赶快把它 ending 吧做个 ending。所以这些绚丽色彩、强劲的线条、奔放笔触，你有没有被感动呢？这感动能不能变成你的一个想象呢？所以听起来水壶好像很简单所以你们尽量去发挥你们的想象好，你看像这个很有名的梵谷的鸢尾花，然后呢变成什么？弄到瓷器上，法兰瓷做的。你比较喜欢哪一个呢 ？OK， 好，那 Wedgwood 这家也很有名所以说为什么说我上这个课会上到带各位去百货公司就是这样，这样知道了因为这些比较贵的 China， 好像我记得都在百货公司的7、8楼，让你们去看，带你们去看，你们慢慢从近距离的角度去欣赏它细腻的工法，去看法兰瓷也好，琉璃工坊也好东方的，还是讲这款Wedgwood的还是款这款西方的东西都好，你去看它到底差在哪里？所以你知道有些东西做到一个程度之后，尤其 service， 尤其product 的 quality 它做到一个层次之后，99分进步到100分，有的人愿意付出不是只有1%的代价，他愿意付出可能2倍、3倍甚至10倍的代价，去从99分达到100分。我举个例子，像 Toyota 买人亏对吧 ？Lexus 买人亏为什么价差会那么大？关键就在细节 ，detail， 细节，你注意观察它的细节。你有没有那么细腻？你可以看出所有它不同的细节。OK， 好，这是 Wedgwood 的产品各位看一下 Wedgwood 好，各位一样你看，其实它一样，所以你看这些厂家其实也没有太多创意嘛。以前人家怎么做，我就把它3D， 对，不然换个方式再把它重新呈现出来，对啊，就很贵咯这东西就很贵咯或者我换另外一个方式，有黑的有白的或者你看同样一个系列的图，我可以用在很多地方。好，所以到这边告一个段落。所以你看东西方的想法到这边，各位可以发觉其实差不多，来行为都差不多。我没有灵感的时候，我就去到历史里面去找题材。看来我就很多幻想。甚至你看到自己做梦，对，你重新排列组合一下，跟你的潜意识结合，你的创意可能就出来。搞不好我们在座很快就会出现 Design Master， 设计大师。好，那我想也不要让各位太大的负担，我们就用水壶。你要用酒壶也可以，好不好？水壶、酒壶都可以啦，反正就是 bottle 这样的一个概念，你去设计。那你来告诉我，你的发想原点是什么？各位，你们很容易就被功能限制住。可是当你从历史再回去想的时候，再从那些 painting 绘画里面去想的时候，功能当然一定要有，可是不要被功能绑住。你可以看到最后他们所提出来这些东西，功能还是在。可是为什么你愿意花那么多钱去买它呢？其实我相信很多是美学的成分在里面，还有艺术的价值在里面。好，所以各位就试看看试看看。那我想我们下一次上课，我讲完线条、讲完色彩之后，
下午的时间，我们就可以开始让各组来实做。哦，你们如果平常很难碰在一起，那没关系。哦，我们下午大概就用1个钟头的时间来让各位，我马上讨论，马上实做，马上试看看。哦，这东西 Sketch 先出来之后，才会有 3D model， 才会有。哦，那完了之后呢，我再教各位怎么样把你这东西画到那个，比如说 Google Sketch， 像类似像这种软体里面，教你们怎么去使用。哦，甚至到期末，如果有人真的愿意把它打出来变一个 3D model，OK， 哦，系上的成本费1公克30块钱，哎，如果有兴趣的话，哦，你刚刚有看到我打造出来的样子，哎，都可以啊。好，那我们今天第1次的上课先上到这里啊。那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所以下次我们会来谈线条面、点线面的用法，然后谈色彩，我们把这一块讲完。好，那我再给各位看一些我们之前学生做过的一些作品。好，然后再结合我们今天谈到的人文的这一块，你们就可以开始想，可以开始想。没有，下一次。Next time, I'll leave maybe 1 hour for you, each team, to finish your first homework, to finish your sketch, maybe some idea for the bottle. It could be wine bottle, could be water bottle. 所以难在这边了哈，不要忘了哦，又简单又漂亮的我们最喜欢。哦，哎，这个就是功力哦，水够简单呢哦，我们最喜欢，对吧？好，那各位你就找你们自己的组员了哈。哎，那如果没有其他问题的话，我们今天这个 design 第1堂课就上到这边，好吧？哦，谢谢大家，哦，谢谢。那待会如果要跟我讨论论文的哦，就继续，我们还有下半场。好。是。啊，好，等一下哦，先把它存一下。你也要问你老师有没有空来接他？谢谢。